昨天晚上刮了一阵大风，结果把我这颗留种的红苋菜给刮断了，我就只好把它给拿回来了，就提早采摘它的种子了。它的种子吧，有些已经成熟了，有些我估计还没有。先给你们看一个已经成熟的，它的种子是像这样的，像花蕊一般，一团一团的，看见没？这个已经发枯的，它就肯定已经成熟了。你看我手一碰，就会有一粒一粒的掉下来。看到这些黑色的小颗粒没有？这就是红苋菜的种子。我们采种子的时候，通常把这一小团给它揪下来，然后用手在这给它戳戳。这样的话，它的这些小的黑色的种子啊，就都落下来了。其实很多这种像还是绿色的里边的吧，籽吧，都也已经发黑了。看到没有？里边有的也有一些黑色的籽。你只要用手这样子撸一撸，把这些全都撸到这个籽上。红苋菜，如果你地里边种的多的话吧，它有很多的这些籽啊，在它自己成熟的过程中，可能就自己蹦到地上。像这种褐色的，它恐怕就会自己蹦到地上，然后来一年的时候，它自己就会发出来了。但是你要愿意的话呢，你也可以采摘下来，自己把它收集起来。这样呢，你可以把它在春天的时候播种到你希望种的那块地方去。看，这就是我今天的成果。我现在只要把它拿到凉台上，轻轻的吹一吹，把这些壳子给吹掉就可以了。